最近也是有些朋友说，也是留言吧，说有些视频看不到了。对，因为前段时间删除了好多视频，主要是讲一些涉及到自己在国内的生活呀，或者自己以前的或者现在的情感方面的困惑呀，这样的视频都删掉了。也挺可惜，以后也想着再慢慢的再上传，但是在上传的时候可能就会把一些给剪切掉啊，因为一直以来我这视频上传也有好几个月了，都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后来有一些人就专门的从我的视频里鸡蛋里挑骨头啊，就好像咱们看一件艺术品啊，艺术的雕塑，尤其是欧洲那边的艺术雕塑，无论是大卫还是维纳斯，是吧？他们的这种人体美呢，咱们可能用一种欣赏人体美啊，一种艺术的眼光去欣赏。但是呢，有些人呢就把它看成了淫荡、邪恶和肮脏，是吧？所以每个人这种审美能力、审美的水准也得需要提高吧。生活不单单是挣钱。买房子、买车、买奢侈品，也得需要提高这种审美的意识吧。什么是美，什么是丑，这个也得分清啊。包括以前我在视频里所说的，以前对于情感方面的困惑，现在的困惑，包括男女之间的一些交往呀什么的，有些人也把它给它异化了啊，把它解读为另一个层面的东西吧。其实男女之间的这种交往应该是鼓励的啊，一般来说是应该鼓励的。但是现在呢，好像反倒成了一种禁忌啊，甚至用这个来扣帽子。就像以前在中国，如果想整一个人，那么最有效的就是他有作风问题啊。作风不好，一说这个人的作风不好，那这个人他不管是政治前途啊，还是他的社会形象啊，就一败涂地了。以前人们对这方面的确是，反正现在实际还好一些了啊，以前的时候更严重吧。我记得以前有一个女孩跟我是同年同月同日生。后来呢，我记着视频以前也说过，后来听说他妈妈自杀了啊，因为我们住前后院邻居啊，以前也算是同学，说自杀原因呢，就是因为发现这个女孩怀孕了啊，她妈妈就羞愧难当啊，就自杀了啊，所以想象也真的让人胆寒啊，或者说寒心吧啊，按说那个女孩怀孕了啊，意外怀孕了，她也是属于一种人生中的手足无措的这么一个状态啊。她的妈妈应该鼓励她，应该，对吧？去帮助她度过这个危机。但是呢，她妈妈听到这个消息的第一反应是羞于见人，然后就自杀了啊。其实完全没有必要。所以，中国的一个传统呢，对于男女之间啊，就是这个很多人在做，但是呢都不说，啊，可以做不能说，如果一说呢就被认定为视为淫荡、邪恶、肮脏，然后并且以此呢给别人扣帽子啊，这个其实挺不好的啊。也希望再过一些年，这种情况能缓解一些吧。所以其实你看这个频道里的视频，基本上都删得差不多了。以后会逐渐的再慢慢再上传，但是呢，肯定是经过删减版的了啊。其实，华人在美国这种情感需求，哎呀，按说跟国内应该是一样的吧。就像以前人们所说的"食色性也"啊，人的本性就是吃东西，还有这种身体的需求啊，无论男的还是女的啊。都是有这么一种内心的需求吧，但是现在在
美国呢，华人比较少，华人这个群体人少，而且人们都比较现实吧，跟在中国不一样。在中国呢，一男一女交往呢，可能对吧？当然也看对方是做什么工作的，对方赚多少钱，对吧？但是在美国这边呢，不单单是看对方是做什么工作的，赚多少钱，看他的年龄，看他的长相，但是呢，更看他的身份，是绿卡还是公民，还是等待面谈，是吧？所以在美国这边，华人就是情感方面难度更大，就是说这边人们更现实，有更多这种功利性质的考量。所以其实如果那些情感比较丰富，情感比较细腻，内心世界比较丰富的人到了美国呢，可能会觉得比较落寞啊，就是这边的确是很寂寞，很愁苦，很苦闷这么一个状态。所以其实在美国这两年呢，我现在可能越发感觉，那么人生活的意义在什么地方呢？美国有些方面是中国所比不了的，比方说这边的空气比较好，食品比较安全，比较便宜。但是中国呢，同样也是有些方面是美国这边所比不了的。当然这也只是针对华人啊，中国虽然现在物价比较高，然后环境污染呀，各方面包括养老啊、医疗啊这种保障都比较弱一点，但实际上在中国这块土地上，基本上如果一般来说，就是从老百姓的角度，从这种过日子的角度，你去任何一个城市啊，不管你做什么，基本上没有这种语言的障碍，基本上也不会有这种种族的歧视。在美国这边好像就不行，这边华人已经被框到一个很狭窄的这么一个空间，甚至所说的华人在这边有这样的互害模式，他也是因为他没有能力去害别人啊，因为他英语不好，他想害别人也害不着，所以他只能说老华人跟新华人之间有这种较量，有这种角逐，这也是挺悲哀的吧。啊，这个小狗竟然没有拴绳。旧金山现在在下雨，是雨雾，就感觉有小水滴滴在脸上，但是它是因为离海比较近嘛，市区它是从海洋那边吹来的那种雾啊，就是类似于毛毛细雨，但是又不是雨啊，比雨要小一点。唉，这边反正气候，有人说这边很多人都有风湿，因为比较潮湿，比较阴冷，或者说比较凉爽，夏天容易把人冻着，所以很多人关节不太好吧。不过整体来说这边还行吧。有朋友昨天微信留言说底特律现在已经成了一座废城废都，想起了贾平凹写的废都那个小说，是个废城，一个废了的这么一个城市，说是那边的房子有人说$1就可以买到，但是也没人住，因为那边底特律好像是汽车城吧，具体原因我也没有怎么去查，但是我觉得这位朋友说的是对的，那边现在人们都已经迁出，就不在那边生活了。旧金山这边生活气息还是比较浓厚的，除了气候稍微有点凉之外，其他一切我觉得都还可以吧，可能房租也比较高啊，但是气候我觉得我还能接受，还比较喜欢。所以华人在这边整体来说，其实这个层次，哎呀，感觉内心最深处的感受其实并不是太好啊。这个是测量自行车的啊，有自行车从这路过呢，现在的温度是62华氏度，然后现在的时间是晚上9:27。 Cyclist today 啊， Cyclist 是骑自行车的人， today 是今天啊，2686个人骑自行车从这里经过啊，也是这边在倡导环保。来美国两年也没有买车，
也没有考驾照，现在还在旧金山，或者走着走，或者骑自行车。用一位在旧金山比较成功的一位华人的话，他讽刺我，他说："你这是旧金山一大奇景啊，这来了美国2年了，还骑自行车这么活着啊。"那位先生，我以前也说过嘛，他是我的一个偶像，因为他来美国的时候是大专学历，通过他在这边刻苦学习呢，又考了名校，之后呢，又经过几次面试啊，进入一个民企啊，去做工程师，啊，这里也祝他越来越顺利吧，啊，就像我这样的，作为一个旧金山一大奇景啊，我觉得我还好啊，我觉得心里倒也没有什么不平衡的啊，我觉得人要能够看到别人的好啊，就是说。别人过得好，你要真正的为别人高兴啊！如果说别人过得好，你就觉得心里不平衡；别人过得不好，你就去讽刺啊！我觉得也不一定妥当啊，所以说还是希望能够华人这样的思想层次呢，能够稍稍的，是吧？提升一些，或者改善一些。就像以前所说的，什么是佛？所说佛就是说。看着别人过得好，自己不着急啊！这是两个华人面孔啊，他们哎呀，这冻坏了。这天穿着这个牛仔短裤，我觉得也真够呛，也真的好可怜啊！这可能也是豁出去了啊！这感觉旧金山的夏天啊，作为女孩可能想穿的少一点啊，突出自己的美啊，就像我以前所说的比较幽默的话啊，说是为了。勾引男人，这也豁出去了。今天这么冷，也穿那么少啊！对不起啊，我这并不是没有贬义啊，我只是开玩笑这样说。华人在这边反正就是这样吧，所以现在我可能越来越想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有些人不回国？我觉得第一种情况是在美国生活习惯了，觉得已经习惯这边的生活方式了。第二种情况是回不去了啊，就是回去呢，你说能做什么呢？能适应国内的生活吗？第三种是不敢回去啊，回去之后觉得，对吧？在中国再就业，或者说在中国重新融入，可能也比较难啊。另外一种情况是，一种惰性吧，就觉得在这边就这样生活吧。不过也行吧，反正我现在的观点，我倒觉得，就像以前。有朋友打分说中国跟美国是多少分？按照100分来算的话，他们打分是中国是70分，美国是80分。所以整体来说，对于华人，对吧？那对美国这种选择呢？那么上美国生活可能就是80分，在中国生活是70分。各有各的好处吧。也许这样的观点是比较理性的吧。啊，现在有的时候。我也在想啊，在回忆以前在中国的生活，觉得那一切都是在梦境之中吧。为什么我总反复说以前在国内的一些体验呢？可能也是尽量的把那些在中国的这些回忆给它留住吧，啊，尽量的不要让它随着时间的流逝慢慢遗忘。因为这2年的时间足够长，已经让自己能够。差不多忘记在中国所经历的一些事情吧，所以有的时候自己絮絮叨叨的也去回忆以前在中国的一些自己身上所发生的一些事情吧，啊，也是一种纪念吧。所以从这个意义上讲，我这几天经常提到的就 A 诗与远方啊，这位先生的频道就非常好啊，他反映中国社会的一些情况啊。我在以前视频中也提到了，我说诗与远方，我建议在做视频的时候呢，可以尽量的不接触社会特别深层次的一些东西吧，啊，比如说社会体制呀，或者国家的一种政策呀，我觉得尽量不要说这些吧，因为中国国内毕竟现在对很多观点啊。还是管控的比较严一点，不像美国，美国这边还是相对宽松啊，可以在这边说美国社会的种种弊端呀什么的。但是中国呢，可能现在还
是吧？可能还不太适合去说太主观性的东西吧，所以也建议诗与远方在做视频的时候，就仅仅的限于在中国百姓生活的层面啊，或者讲讲自己的故事，以前开饭店的故事，或者一些人生的感悟，并且呢，也建议呢把一些真实的姓名呀什么的，尽量的稍稍做一些遮盖啊，因为毕竟有些人可能，但是现在可能诗与远方订阅数呢，可能将近100人，啊，我早就订阅他的频道了，我身边的朋友也有订阅他频道的啊，就是将近100人。如果订阅人数达到1000人呢，就可以赚钱了，就可以有广告费了啊。所以大体上，这个是湿的油漆，wet paint，wet 是湿的，paint 是油漆啊。这块儿美国这边经常刷油漆啊。所以美国这边非常不环保的一点就是经常刷油漆，啊，什么路灯杆啊、油桶啊什么的，但是没事刷油漆，像这种路灯杆什么的，因为一旦有这种涂鸦，像这种涂鸦的话，一般美国这边的政府什么的就会不知道什么部门，好像是城管嘛，就会要求这些住户把它涂掉，这些住户呢不得不自己拿油漆把它盖住，盖住之后呢，过几天又有涂鸦，它又盖一层，所以弄得越来越厚，越来越厚，包括路边这些邮政信箱啊，或者路灯杆也是啊。这个油漆差不多得有铜钱儿，比铜钱还厚呢啊，就是厚厚的，特别特别厚的，就像这种，是吧？比如说那种配电箱什么的，或者这种杆儿什么的，这个油漆都刷得很厚啊，这也是很无奈啊。这个路口虽然是红灯，但是基本上人们都闯，因为这块儿啊现在是绿灯了，因为这块没有机动车从这拐啊，这个路口是默认的，大家可以闯的一个红灯。这块都比较熟悉了啊，这边有些流浪汉就在路边这么坐着。No PED crossing，No 是没有，这个 PED 是 pedestrian 的前三个字母行人，PEDESTRIAN 对吧？pedestrian 行人，没有行人的 crossing 穿越，没有行人穿越。Use crosswalk 使用 cross 交叉十字架，walk 走使用，就是说这里不要穿过人行横道啊，要按照箭头方向往前走啊，前面有一个人行横道，cross 穿过马路，walk 是走着穿过马路啊，就这个人行横道啊，要从，哎呦，那个人摔倒了，这怎么可能摔倒呢？另外他走这个路，他走的是逆行吗？不太理解啊，他骑自行车在那摔倒了，而且他有点逆行。啊，反正心情还是比较复杂。对这种中国跟美国老百姓生活的比较啊，以前我一说美国这边遇到一些不如意，或者说发现美国这边一些自己以前没有发现的这些。不能说阴暗面吧，因为如果我一说阴暗面，就会有一些人又喷我了啊，就说你说美国这边不如意啊，你为什么不回国？为什么不滚回去？对吧？你是不是谁谁谁派的到美国这边搞宣传的什么啊？这个完全不是啊，就是完全是发自内心的一种感受吧。就是华人在这边内心整体来说还是比较迷茫，然后也没有这种文化的归属感啊，也许我说的这个说了好多遍，有点墨迹了，但实际上，客观上就是这一点吧，就千万要想好啊，不要说觉得美国这边是遍地是黄金呐，觉得美国这边人就特别特别好啊，其实事实往往不是那样的啊。到了美国之后，我相信有些人也是后悔的，但是后悔之后呢，还不能说，因为在当初移民的时候呢，已经差不多房子也卖了，车也卖了，是吧？那么到了美国之后，如果再想回头呢，这个回头路又，对吧？找不到来时的路啊，所以有些人呢，他是不敢说，不能说，只能压在心里啊。这个车特别大，这是 CFA 超市的配送车。啊，也有一些人说呢，说啊，现在这有些频道看美国学英语，就是忽悠这些华人来美国，然后呢，他好做这个移民中介啊，去赚这个钱啊。其实我其实好像并没有说
大张旗鼓的号召华人来美国，好像没有啊。我只是说，对那些比较迟疑的人啊，我建议到美国来感受一下啊，就是到这儿实地的来看一下，看一下，如果觉得不好，就果断的转身儿啊。事实上，也有一些朋友来了美国之后，对吧？到了家庭旅馆，或者说感受华人在这边有一些不堪、有一些苟且的一面呢，就回去了。有啊，这种的，有回去的，也有留下的。所以我觉得我并不是赞成说大张旗鼓的来，我是赞成一些年轻的朋友或者已经不太年轻的朋友，但是想来美国可以到时候感受一下。我觉得人生就是个过程嘛，你到时候感受一下，如果不行再回去呗。坐飞机10多个小时就飞过去了呗，也没什么呀，对不对？要不然你总是心心念的想着这个事儿，你不去做，就像你想追一个女孩，对吧？你想跟她交流，想跟她交往。但是你就处于一种单相思的状态，你不动手，对吧？你只是想，我觉得没意思啊，对吧？所以说很多事情想了就去做啊，想了就去尝试，不管成不成，不管最后怎么样，那么都不会后悔啊，这是我的一个观点。好了，再见了，就说这么多吧。基本上这几天话题也没有太多可以说的了，因为毕竟。现在不敢说太多，真的不敢。以前我视频最长连续说2个小时，对吧？最长的是2个小时连续的，或者说1个小时多也很正常。但是现在不敢说，因为一说呢，可能就有些人会对号入座，然后呢，对吧？进行一些人肉搜索。我自己倒无所谓啊，我并不怕自己的名字呀、自己的过往啊被知道，这个无所谓。我只是担心以前的同事啊。以前的老师、以前的同学受到纷扰而已啊。不过话又说回来，如果他们受到纷扰了，也没什么哈、毕竟我说的都是真实的情况嘛，对吧？仅此而已啊。又遇到了这个牌子啊，No pedestrian crossing, use crosswalk 啊。现在我学英语，我得故意得拿腔作调了，要不然的话，有些人说我英语说的不标准啊。其实我的观点是英语发音尽量朴实一点，但是呢，有的人觉得不行啊，你一定要学老美的这个，不要读成 no pedestrian crossing, use crosswalk，而要读成 no pedestrian crossing, use crosswalk，啊，必须要拿腔作调了啊，所以人活着也很不容易啊。